再来看台湾申请加入跨太平洋伙伴全面进步协定，今年 CPTPP 执委会后个月会伫加拿大举行。有专家是认为加拿大甲台湾的关系真好，今年咱应该有机会。咱国的代表嘛，呼吁 CPTPP 的成员公平审查，唔通有政治的考量，互台湾的申请案会当顺利通过。台湾申请加入 CPTPP 进入第4年，一直拢还未有明确进展。因为今年轮值主席国是加拿大，甲台湾较友好，外界将这一摆机会看作是咱国际会关键年。行政院经贸谈判办公室指出，会透过各种管道争取加入，不过需要取得所有会员国的共识，不是咱会当决定。应该要考量符合高标准、遵循贸易承诺，要公平来做审查，不应该有政治考量。然后争取 CPT 成员早日做成有利对于我国的申请案。目前国际上申请加入 CPTPP 的国家，包括台湾、中国大陆、厄瓜多等7个国家。万一今年未当成功入会，明年后年的轮值主席国会拄到对中国大陆有影响力的澳洲、越南，到时阵台湾想要加入挑战会搁较大。行政院经贸总谈判代表杨金年表示，若台湾无法度加入，恐惊会限制产业竞争力，长期伫国内生产贸易可能损失成长1.6%的机会。专家认为，若会当加入，会对台湾的传统产业有帮助。我们跟纽西兰跟新加坡已经有贸易协定，如果你要加入 CPT 的话，视同你跟10国同时签一个自由贸易协定。当然你会说台湾要降关税啊，台湾要降嘛，台湾也要降啊。那这别的国家也要对台湾降了，所以基本上是互惠的。我们主要还是因为两岸关系的影响啊，所以面临到一些变数存在。台面上、台面下啊，有可能要尽量多争取、多沟通。得到多助。有其他专家认为，未来台湾甲中国大陆拢可能进入 CPTPP， 到时阵安怎解决伫 CPTPP 架构之下的两岸经贸关系？台湾恐惊就要做出适度的改变。不过现阶段也是要争取 CPTPP 成员的认同，才会当提升入会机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